大家好，我是桑尼姐姐。今天我们要玩磁力科学轨道车创意程式。它弄好呢，就像这样。它上面呢有需要照它的数字，看拿起来5对5，对数字去放它的磁铁哦，看它吸上去了。那它还有其他的玩法。这边有教我们怎么玩，这是它的说明书哦。那我们今天玩的呢是创意城市，它还有另外一个是幸福农场。那我们今天除了玩它里面附给我们的8条车车，我们还找了巧虎，还有好朋友我们的美乐蒂，来跟我们一起玩哦。那我们先来跑跑看他们付给我们的地图的路线吧。那我们开始咯。跑起来之后，它旁边这边压住，然后把它转好，然后对，出发。那除了外面之外，里面还有2圈哦，一个是像操场一样的，另外一个呢是用圆形组成的哦。那假如你的车车呢，像巧虎跟美乐蒂一样，就是它下面呢都是有一点高度的，基本上都可以跑这个轨道哦。它就会沿着你放好的磁铁的路线走，像这样子，它不会偏离轨道哦，就走在路上。美乐蒂也可以哟。那圆形的当然也可以，我圆形的。那我们再来玩一个，我们让美乐蒂玩玩看圆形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就来玩玩看，我们自己把它全部都串联起来，看可不可以跑得动。那我来试试看吧。把它变回来咯。那我们今天玩的呢是有用8条车跑的磁力轨道车，那它的轨道呢就是用磁铁做的哦，看粘上去，粘上去了。
那我们自己呢，也可以用自己的我们的合金车或者是塑胶车都可以，只要它下面这边轴够宽，可以放得进轨道里面，然后可以滑动得了，基本上就可以沿着轨道一起走咯。那我们今天的实力科学轨道车就玩到这里咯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